老婆，啊，咱今天晚上早点休息吧。怎么了这么早？哎呀，我这得明天得上班啊。明天就去了？明天可不啥的，明天早上4点钟起来，咱得直播，直完播了以后我得上班。8点半多钟我得到那儿。那你也太辛苦了吧8点半从车上走，走完事儿到那个公司，到单位，然后我反正老板答应我3天，哎呀，临时打工3天，所以说你在家里边呢，这个车就这些卫生啊活啥就交给你了，辛苦你了。这还叫小事啊？交给我放心吗？交给你放心呢？我肯定放心的。反正我要是上班的时候，你在家打扫卫生，把门锁好啊。不至于吧？啥不至于啊？锁门干嘛呀？不是，我没说你别个，我就是说我不在家，怕你害怕，万一有人呢，是吧？不是，万一来人啊，到时候再吓着你。把词用好了再说话。我说这个没毛病啊，放心吧。我放心。哎呀，现在呢，咱这个电池是4度电啊，这个电池，然后这个是电池的拓展仓，它俩连一对就是8度电，对，那可不，而且它是3000瓦纯正旋波逆变器的，你那个烧热水，就是去上班，我在这儿打一天空调也用不完。空调肯定用不完呢，你打2天用不完呢，因为太阳能还给它补充电呢。我3天不回来，能行啊？你吃啥？有水有电有空调，还有电视剧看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家伙有网络是吧？就够用。现在走吧。放心，你走吧。我不是不回来了，你咋这样式呢？一说完我怎么感觉好像怪怪的呢？我上班去了。我上班也不是说不回来了，让我上3天班，那晚上得回来呀。不去，你先，哎，来，你看着我来。不，你啥意思啊？你是不是巴不得我晚上不回来了？那你啥意思啊？不在这儿，我害怕。害怕啥呀？我总感觉你这是反话呢。你想多了。去吧。你这有点吓人了啊！没事，我不怕。这个是副驾驶。这是我的。哎，你怎么不说把我那个主驾擦一擦呢？我那，哎，兄弟们，我们这小家已经初步成型了啊！老板娘现在就开始已经天天在打扫卫生了，每天她的工作你看看，可喜欢这小家了。有些人不理解我们的生活，有人就觉得我们这种颠沛流离的生活，哎，在外面啊走走停停的，是不是不好过？其实我跟大家说啊，所有的东西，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啊，没有什么不好过和好过可言，只是每个人追求的幸福不同。我和老板娘呢，追求的是什么呢？游走四方，看遍祖国大好河山。一边走一边打工，一边创自己的事业，走走停停，兜兜转转，哎，一路走一路看，学一学全国各地不一样的风景和不一样的文化。虽然我老弟我呢小学3年级没毕业，但是在这一条路上一直走，一直溜达，学习的字儿也很多了啊。咱们说句心里话，生活如此美丽，何必在家撅着？来吧，兄弟们，拿出你们的美丽小脚步，继续往前奔，继续往前跑吧。我也得睡觉了。那你今天怎么没给我铺床呢？我还天天给你。我问你，仅此一次啊！明天我就上班了，
谁给你挣钱不知道啊？怎么跟我说话？真跟你说话，你怎么给我服务的？你不知道吗？谁给你挣钱不知道吗？这么大个床你不给我铺上？自己铺不了。就这一回啊！给你背，给你拿走。睡吧。哎，自己睡大床真好。